在末世，女人奋力地击杀着丧尸，可她的上司看到这一幕后，竟鬼使神差的抬枪瞄准了她。因为米琼恩表现出了强大的实力，却在刚刚违抗了他的命令，这让索恩起了杀心。此刻的米琼恩正杀得起劲，丝毫没有察觉到危险的来临。就在索恩准备扣动扳机的时候，恰巧这一幕被瑞克看到，他暗道不妙，赶忙拉着一具丧尸挡在了米琼恩前面。这时索恩才回过神来，他大口地喘着粗气，强行压下了心中的杀意。等他们返回前沿基地后，已是晚上。这时索恩气冲冲地找到了瑞克，直接是将白天的不满全都发泄了出来。军人的天职就是服从命令，比琼恩战场抗命的行为已经是忤逆了他这个上司，哪怕初衷是为了更快地解决丧尸。而更让他气愤的是，瑞克竟还帮着他一起。倘若士兵都像他们这般无视军令，那整个军队岂不是要陷入混乱？一旁的瑞克赶忙解释，表示米琼恩不是不肯服从命令，只是当时的情况比较危急，往后肯定会适应我们的命令和节奏。我把他送回收割者战场，让他再历练一段时间。索恩这才有些缓和，接着他以命令的口吻对瑞克说道：“你把收割者们全都带回去，而且我再也不想看到那个戴娜，还有你格兰姆斯，今天你同样违反了命令，这次我放过你，毕竟绝大多数的丧尸都是你解决的。还有我要恭喜你了，比尔将军决定要给你升职了。” Rick, you better understand. 瑞克懵逼了，没想到自己这么快就有了升职的机会。他刚要回去找米琼恩，不料半路又遇到了简迪斯，这家伙也是领导，并且还担任着前沿基地的总指挥。遇到老熟人，他忍不住地调侃了两句，邀请瑞克有时间去他那里坐坐，一起欣赏下喀斯喀特的美景。可瑞克现在心情烦躁的不行，哪有功夫理他。She'll be seeing me. Oh, there it is. She saw me. Doesn't matter. Doesn't matter. 瑞克没有解释，反倒是冷漠地对他说道：“我现在就送你回总部，然后找机会把你送走，哪怕是把你打晕，也要把你塞到那该死的小船上。我属于这里，但你不属于，你永远都不会改变这一点。”比琼恩瞪大了眼睛，难以置信地望着他。瑞克从来没有这样跟他说过话。 It's over. Everything we had is broken. You hear me? 很快，瑞克带着所有的收割者坐上了回去的飞机。今天的天气糟糕极了，像极了米琼恩此刻的内心。他从没想到瑞克竟会变成这样，竟为了权力不要妻女。刚刚的那番话明显就是在跟他划清界限。望着对面的负心汉，米琼恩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Jojo, it's daytime. I'm sorry. I don't know if we'll be back. 万幸的是，俩人跳下的地方刚好是一片海域，凭借着强大的毅力，他们成功的游上了岸。顾不上其他的，俩人赶忙随便找了一栋大楼躲避暴风雨和丧尸。只是让他俩没想到的是，随便找的一栋房子竟这么豪华。这里虽然长期没有人居住，但房屋里的智能家居还在正常运行，看样子只能在这凑合一晚了。见到屋子没有危险，二人便尴尬地对视了起来。最后还是米琼恩打破了僵局。 We needed a timeout. I can't believe you did that. I can't believe you said that. Preferred temperature will be reached in 10 minutes. 突然出现的智能语音打断了二人，没想到末世10多年了，这玩意儿还在运行。这时瑞克摸向了腰间的定位装置，打算呼叫救援，可却摸了个空，应该是掉进了海里。李琼恩则自顾自地打开了衣柜，打算把湿透了的作战服换掉。瑞克则查看着房间的情况，桌子上摆放着各种机械工具，看样子房屋主人曾是个工程师，难怪把自己的屋子弄得这么智能。这时他瞥见了正在换衣服的米琼恩，发现了放在凳子上的定位器，这让他心里有些犹豫，要不要偷偷地拿过来。这时换好衣服的米琼恩刚好走了出来，一瞅瑞克的眼神就知道他在憋什么屁。他拿起了定位器，然后走过去问道：“你想把他们叫过来吗？”米琼恩怎么也没想到瑞克竟会变成这样，自己都快不认识他了。赌气的他把定位器递到了面前，让瑞克呼叫救援。可瑞克愣是不敢轻举妄动，他知道自己真要那么做了，估计米琼恩当场就得跟他翻脸。米琼恩看他像个木头一样无动于衷，直接是白了他一眼。接着他一边走向书架，一边把定位器塞进了兜里。来到书架旁，一本书吸引了他的注意力，他拿来饶有兴致地介绍道：“这是我小时候最喜欢的一本书，里面的小女孩天真随性，有着自己的想法，就像朱迪斯一样。我真的很爱朱迪斯，把这本书带回去的话，她肯定会非常喜欢。”说着说着，他突然借机嘲讽起了瑞克。该说不说，格兰姆斯先生，这些年没见你可进步不少，感觉你也挺会写的。
那张在逃亡小船上的纸条简直像诗句一样美妙。你既然这么有才，为什么不在这里给你的孩子们再留下一份杰作呢？因为我可不想回去告诉他们，我找到了他们的父亲，可他却是让我滚蛋了。听到这话的瑞克反应了过来。Children. 李琼恩暗暗咂舌，自己怎么把这茬给忘了？原本还想着等一起回去的时候给他个惊喜，可现在既然瑞克说什么都不肯回去，那还不如提前告诉他，说不定这个未曾谋面的儿子能唤醒这个迷失的男人。His name is Rick. We call him RJ. I was pregnant when the bridge happened. He's almost 8. 说完，他便看向了瑞克，想看看这个男人在得知自己有个儿子后，还要不要留下来。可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瑞克愣了几秒后，仍旧伸手朝他要定位器。What? I just told you you have a son. I don't know who you are anymore. I'm trying to keep you and them alive. You need to give it to me. What did you say? Everything we have is broken? After saying that we were You getting have away? no I don't know what idea games who you're we're playing, dealing with. Rick. You need to give it to me. Raising our kids, believing you were alive, and you were. You think I didn't want to be with you? I tried everything. We need to go back. Your preferred temperature will be reached. Where is that thing? 智能语音再次打断了俩人的争吵，稍稍缓和了下后，瑞克开始指责米琼恩不听劝告，非要显露自己真正的实力，还打破了他击杀丧尸的记录。今天更是违抗命令，擅自推着炸弹走进狮群。我只是想让你活着离开这里，可你竟拉着我从飞机上跳了下来。I don't like who you are with them. What they make you. It isn't you. You think I want this? 智能语音再次不合时宜的响起，被接二连三的打断，米琼恩也没有了继续争吵的心思。可瑞克却不依不饶地向他索要着定位器。So what? We just let them win. Look at me. They won a long time ago. 这一刻的瑞克也不再隐瞒，他告诉了米琼恩一切，表示当初简迪斯打算逃离亚历山大的时候，刚好发现了躺在河岸边奄奄一息的我，然后他就把我带到了这个该死的地方。如果我跟着你一起离开，简迪斯就会派出士兵来追杀我们，到时候不光是我们，就连亚历山大的家人都会死无葬身之地。You want me to go? She's threatened by us because together, you and me, she thinks we could do anything. We can. We can stop her. You saw what happened to your friends. It will happen to everyone we know. To our children. If we get to Alexandria first, Hide everyone we know. If we get there in time, you want to risk that? we kill her then. Should have done that in the beginning. She left it all behind. Who we are, where we're from. So people will find us if we did that. Please, just give me the PRB. 米琼恩脸色铁青，他认为这一切都是瑞克在胡扯，可丈夫的语气又极其认真。于是米琼恩提议直接杀回去，先找到简迪斯留下的文件将其毁掉，然后再杀了那个女人，最后再寻找机会离开 CRM。听着他的想法，瑞克沉默了。这一切说起来轻松，可但凡有哪个行动出了意外，那他们守护的一切全都得搭进去。米琼恩见他像个鹌鹑一样，顿时气不打一处来。合着刚刚老娘搁这陪你练嘴皮子呢，眼看天色渐亮，一整夜的沟通全都是徒劳。米琼恩放弃了，他不打算挽留了。或许真如瑞克说的那样，只有这样才能保全所有人吧。可就在瑞克刚要接过定位器的时候，不经意瞥见了窗外。米琼恩顺着他的目光看去，只见他们昨晚乘坐的直升机坠毁在了对面大门。米琼恩的赌气之举竟意外的救下了他俩。It's gone. So we're gone. Yeah. 米琼恩喜出望外，这下我们可以回家了。所有人都会认为我们死于坠机。不曾想我瑞哥再次拒绝了。No. 这一刻，米琼恩的小脑都快萎缩了。眼前这个男人还是他所认识的瑞克吗？说什么都不想回家，他真的彻底的对其失望了。片刻过后，二人都沉默了下来。这时，米琼恩提起了奈特，那个勇敢仗义的小恶魔。临死前，他都在提醒自己要看清瑞克，看看他还是不是曾经的那个男人。当时我还认为他太敏感了，现在想来还真是可笑。接着他叹了口气，继续说道：“我们好不容易有了一条出路 ，CRM 会认为我们已经死了，可你却想着继续留在这里，留在那个多年来违背你意愿将你扣留的军队。” I have to make sure you're protected. Oh, that's not it. I have to keep them from coming for our home. They're coming for it. You know that? They could one day. One day? I've been looking the other way, and you said it.
They kill innocent people. Isn't that what you wanted? I'm in. I stay and make sure Judith and our son are protected from that. Oh, this is bullshit. Listen to me. 这时瑞克提到了奥卡夫，他说道：“你还记得你和奈特杀的第一个人吗？就是他一次次的救了我的命。他想让我加入 CRM， 进入高层，帮他改变整个军队。”闻听此言，米琼恩满脸的怒意。难道你只记得奥卡夫的目标，却不记得我们曾经一起建立的美好生活吗？为什么非要去选择当一个冷血的士兵呢？瑞克则表示这是为了所有人，因为现在的 CRM 嗜杀成性，手段残忍，对待其他的幸存者基地 CRM 都是打着毁掉的目的，只有自己爬上了高层，才有机会改变这一切。That place is not your responsibility. You have a family. You won't come home with me to your life? Your kids? I don't want to do this. I have to. So no. 这给米琼恩气得直接抬起了大荒球天指。在他看来，瑞克这般大义凛然的说法都是撒谎，这男人分明就是被猪油蒙了心，还不如趁现在回到孩子们的身边才是最真实。于是他开始气冲冲地收拾东西，打算离开这里返回亚历山大。临走前，他愤怒地朝瑞克喊着话：“我特么的不远万里的过来找你，现在找到了，我试着说服你，恳求你，更是和你说了一车的好话，但现在老娘得走了。” You're lying. You'll see it, and it'll be too late. 说完，米琼恩直接开门离去，他的样子看上去坚决无比，其实内心也在期盼着瑞克的挽留。他越走越慢，等了半天，身后也没能传来开门的声音。可他就是不撞南墙不回头，非要去亲眼确认一下。其实我瑞哥的内心也在纠结。米琼恩出门的那一瞬间，他整个人仿佛被抽干了所有的力气，可留下来能保护家人们不被受到伤害，还能去完成奥卡福的遗志，去拯救更多的幸存者。此刻的米琼恩还在期盼着瑞克能够追出来，可最后还是令他失望了。这次他不再留恋，直接转身离去，就当自己没有找到过瑞克，他已经死了。此时瑞克的内心还在煎熬，一边是小家，一边是责任和大义，快要把他给撕裂了。最后他选择了遵循内心的想法，直接发了疯般的冲了出去。而让他没有注意到的是，一架公民共和国的直升机已经赶到了这里。米琼恩这边已经来到了1楼，却不曾想门外聚集着大批的丧尸。